就是讲噔噔噔噔，开台歌，开台就噔噔噔噔。等下调一下我们的音量。好，讲话，讲话，讲话，用正常的音量讲话，讲话。我怎么还是偏小声呢？你们，我都已经调好大声了。讲话，讲话，是因为我拿太远了吗？还是你下一次把我们的音量调小了？没有，你是不是不喜欢我们心结？完了。玩开台就有心结，他可能会有些防断线的机制，你们要按一下。他就是他，你挂太久，他可能会说什么？你断线了吗？哦，真的、哦？那我一直打噔噔噔噔噔，这样你会不会断线？那你断线的、啊。嗯，其实你有开吗？啊，开什么？我开台啦！我开啦！安安，安安，安安，你很累格，你是机器人。好，那音量什么的，如果还有问题的话，我们就等一下再来处理。那我们今天好不好？我找来我两位 MOD， 我们今天就是。你画我猜的非惯用手大赛，因为我们几个画图画很久了嘛，所以普通画对我们来说太简单了，所以我们就今天决定哦、喔，对自己不好一点。我不会握笔的。我们等一下要先把那个字数给按出来哦、喔。字数啊。按出来意思不显示，我们要打在右边还是我们用背光用手写？没有它会有一个按钮，它会有个按钮在上面啊，按一下它就会显示字数。啊、哦哦，我懂你意思，就是那个它会三个什么底线之类的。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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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哈，我们开始喽。可以。哇靠！看来很精彩哦、啊。哇靠！看到大家看看我多不会猜，好恶心，好难哦！什么？三个字啦！我怎么笑手还会抖？什么啦？没有，我觉得画得很像了吧？你帮他加个帽子好了。什么？我觉得像是什么？好困难，好困难。少哥安安，我妈用飞棍说话。哇塞！你要记得点上面哦。哦，两个字。哎，我的笔在哪？为什么？哇，你的左手好稳哦！我左手超级不。是不是都给一些很低的题目？几个字？几个字？啊！三个字，这么好难哦！三
个字？什么？我真的不会画、欸，因为我没看过这个东西啊。不是。嗯嗯，我觉得我它的尾巴长的，我的天哪、啊！这是什么呢？有非洲豹的东西吗？类似大山猫，真的好难啊！这是什么东西？嗯，印什么？那是美洲吗？那是美洲还是亚洲？美，把所有把所有，哎、欸，慢慢差一点，慢慢差一点，慢慢差一点，真的差一点，什么东西？靠呀！我觉得差一点哦。我刚刚就在想了一下，有狮有豹，还有什么东西，就想不出来第三个。等一下，我的花筒哦，好有了。两个字。什么？什么东西？不要笑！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哈哈哈哈哈哈！你好肥哦！在花山笑，我们今天就是非惯用手啊！大家安，大家安，大家安，安娜比哦！怎么要三个字？这是什么？啊！我觉得鼻子出来就……对对对对对对！啊！字数字数，我等一下，两个字。这是什么东西？显然不是动物。啊，这是动物吗？哎、欸，嗯，啊，这是动物吗？开什么玩笑？我开玩笑，等一下，这是节奏。我觉得这个很简单欸，不是你一下笔就发现了，哎呀，我打错字，反正一个字的比较难，比较简单。画的太大了！哇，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哎、欸，我先跟。其实跟图奇的聊天室那个一样啊，一样吗？你是跟四G贴那个贴图一样吗？可爱耶！字数字数，
这样子。就是、都按了，它卡住。惨的，我的分数好惨。这什么东西？哎、欸？嗯？身体，身体很快啊！你好快，好难。那逻辑，等下这个动物长什么样子？爆炸！那是 Google。你是两个题目都很难吗？对，两个题目都很难。这什么话、啊？那好像阿米巴、喔，这是什么？不是刺猬，这是什么？很像，很像，好不好？白痴！这是什么？什么东西？不行，我已经无法再增加了。穿山甲，刺猬也不是穿山甲，跟刺猬很像，跟刺猬很像，刺猬很像，跟刺猬很像是这个吗？不是吧？是凤梨吗？不是动物吗？你也在我穿上翅膀了。这真的是动物吗？它是、啊。你确定这个动物我们认识吗？我哪知道你们认不认识啊？嗯，再进行一下，如果有要手印，哦，再把我们手上头放上。没有人猜到，这到底是什么？豪猪？太难了吧！我选了一个比较好画的。欸，你知道我刚刚另外一题是什么？我另外一题是沙丁鱼，我要怎么画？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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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长颈鹿吗？可是长颈鹿不是三个字啊！嗯，快点错字！它不是长颈鹿吗？鸬子？它是马吗？S 是什么？我只能提示到这里的。啊！西侧上面有答案。S 是尺寸的意思。你不要跟他说啊！哦，那你画小，你倒是画小一点。我的手不能控制。啊！不是铁块。好难过，等一下，我稳住一下我的手。大鱼板，很 what？ 哎、欸，不是吗？很简单吧？安安拜拜。他把你刚刚穿越过去，哇靠，这两个。那不是动物吧？不是叫动物吗？山月龟，山月龟。砍刀是？不是吗？这什么东西？你怎么能画那么多有毛的东西呀、啊？为什么你猜得到？不是，我跟你讲，这一题跟你的翅膀异曲同工之妙，好不好？啊，希特画的很像了，真的。我尽力了，这已经是我用左手画的最好的一张图了。
哦哦哦哎、欸，你知道我另外一题是蛔虫，看他妈怎么画？超难画！斩斧、铁碎牙、铁碎牙。我要来展现我的一个字，艺术长才。眼神要凶一点。哎、欸，哎、欸，我觉得把那张画得很好、欸。好雷哦！你们要继续动物吗？我们再一轮动物。就我是因为都可以，你也可以换其他的动物。我们再一轮动物好了。哈娜米也太喜欢神鸟。神鸟凤凰。神鸟凤凰。哼，接受挑战，两个字。啊干！这什么？干好难过。这是什么？哎、欸，等一下，它是长这样吗 ？What the fuck？熊你是我这样当怎样啊他是什么啊不要写字啊写字怎么看不出来啊奸商奸商我应该画错了因为我完全没有印象要长怎样为什么你猜得到那我知道是这样吗What the fuck？ 啊，是嘴巴啦，靠腰。What the fuck？ 你，好难。我以为画的是，我以为画的是熊哎、欸。哎、欸，提示呢？哦，抱歉。其他，这是人吗？是人吗？可以吧？画得很像了吧？怎样？哎哎！一进来看到参赛者知道这个互相伤害的死斗。对啊，因为我们三个如果用惯用手画的话，就会太快，所以我们只知道，哎，我还没按，斑斑，他下面跑，他下面跑条明明才跑了五分之一，哎，他是这样吗？希特，等一下，这一场玩完，等我一下，好。好难！为什么我都遇到这么难的题目？因为你是房主啊！这是说房主的命运。什么不是拉牙？旁边那个是鱿鱼吗？你不要害我笑！那是牛。这是什么？
什么啊？不行，我画不出你那个狸猫的感觉，好不好？我觉得你的鼻子有到位。等一下，我真的没抓到了。那个东西到底是什么？你们一定，你们一定听过这个名字，好不好？不行，我已经不行了。八十块那个吗？狼蛛了，好快啊！刚刚把它送出去之前，它结束了。居然，嗯，我来挑战一下自己好了。两个字，什么？动作，我觉得动作有到位儿。我觉得这个画出来，你应该会猜到。很像，很接近，很接近，很接近。等一下，就是让大家知道我就是超级没有在念书的。那个叫什么、啊？那我到底画的那个东西很接近，跟你第一个猜的已经很接近了。不是海獭吗？那是什么？差一个字。等一下，叫什么？好命哦！场景的、那个、水坝，我知道它是什么。我靠呀！我就说很接近，我差一个字嘛。我们很神奇的答案哦。龅牙皮卡，龅牙皮卡丘。等一下，为什么？是什么？啊！我猜对了，他吗？啊！希特接近了，只是要换个说法。啊！我关一下。哦。哈真的很棒，真的很棒。阿轩，是不是好难哦？等一下，为什么会有这个？这个是动物吗？哎、欸，等一下，是不是每个不是动物的都是你啊？没有啊，这个刚有片片啊。刚那个翅膀是我，是什么？哎、欸，提示呢？几个字？哦，抱歉。海草。我看我读画这一题有没有特别应景？啊？什么不是克苏鲁？我好像没办法，是两个字啊。对，两个字的。那个叫什么？章鱼脚吗？还是什么？什么？哦，这个圈圈让我好不舒服。哦，抱歉。哦，本本，没有本本有那个，对，没关系啊，让他不舒服。这题过了就没了。快点了，我已经好几题没有被你们猜出来了。为什么？这是什么东西？跟翅膀有异曲同工之妙。嗯。我就说我画这题特别应景啊。这个东西不是动物吧？妈的，翅膀是动物吗？羽毛是动物吗？What？
提示。三个字，哇！三个字，三个字，三个字。那是嘴巴吗？你开什么玩笑？我觉得跟我们昨天看在你们看到那个肉的那个什么肉块那个一样。超简单的，小时候挺可爱的。那我画完了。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打个王八？王八？哈？不对吧？左边怎么说都不是动物吧？我的天哪！我选另外一个，我还以为你选的那个不是动物的。不是那个，我刚才绝对猜不出来。接近了，好不好？不是山羊，哇，不是羊吗？跟我开玩笑。接近，接近。还是他的脚是长这个样子的、啊，这个吗？啊什么？刚刚我们在 Don't Stop 里面有打过。哦、oh, ，Cosco 。都打我们打过，突然想不到那个物种是什么，变假羊，假羊是什么？哎呦，都还蛮简单的，等我一下。好难过啊！他每个人画身体都会变成这个样子。太大，什么？我觉得有那个巨像已经有出来，太丑了，太丑了，两个字，两个字，太丑了，什么东西？好丑哦！你看这个，你看这个，五八吗？不是啊，怎么这么丑？救命哦！我完美透视了。媲美毕卡索的透视。为什么每次画差不多的东西？哇，这是哦，好难。两个字，
哎，本来画了一个小圈，哦，手又在抖。什么东西？哎，嗯，不是袋鼠吗？不是兔子吗？等一下，这是什么？什么东西？你快点！什么？场景，场景很重要。场景很重要。他在哪里？他在草地。我真的不行，我真的不行。它有味道，怎么它有一个味道？它有一个味道。不是不是那种味道，不是那种味道，是你吃掉它的时候会有一种味道。分数非常接近，这什么东西？我的画太小。啊！不又是这个？不是不是不是，它是黑的吗？我对它的印象很薄弱。不是，根本就不……哎、欸，我不知道哎、欸，好像介于像跟不像中间。对啊，介于像跟不像，对不对？什么东西？我真的画很像。好了，比如说竞品。竞品。对，脸有像，脸有像，其他地方好像不是这么像。不要板板了。偏偏已经放弃了。我已经放弃了。到底是什么弯？弯熊，弯熊，弯熊啊！我们要换题目吗？换吧。好，换换换。那我们直接跳出去，我要离开。我们要出去吗？对，你们出去。我们要换什么？食物。食物应该很精彩啊。我也觉得可以。好，那就食物。哎，而且在我的推特上波及广告来了。哦，工商。哦，工商。哦，给我钱。好，丢我丢。回想过往共玩版本的拉面，哦，那个也是。我觉得动物，我觉得动物应该是最简单的了。你们准备好了吗？来吧，我准备好了。啊！我的，好热！怎么可能？我怎么可能画这个？
什么东西？我觉得你可以用意象的表达。等一下，这是什么？好快！哎、欸，你居然猜到，好强啊！你们，画一个很可爱的脸，不是开心吗？我画一个开心的人，什么？本本他也蛮超前，一个字，一个字，哦、很简单，很简单，不要着急。哎呀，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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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简单了吧？两个都很简单。这个太难画了吧？这个很难哎、欸。几个字？几个字？一个字，米粉，哎不是啊，有有有什么，你注意、oh. 你注意旁边那个小只的好难哦，选简单的好了，这什么？很简单啊，很简单啊！我尽力了，可以吧？很简单吧？可以啦。What？哦、不好选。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是食物吗？哎。哦哦，为什么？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已经差不多了。是酒类，对不对？对。哇！我差点画起香槟塔了。哇，那你要画很多东西呢。这什么东西？你什么东西都可以猜，番薯地瓜是不是？太快了！我觉得食物好像没有想象这么简单呢、欸。好，你不要我画什么猜碗熊好不好？有咖啡色的东西先猜碗熊。等一下，我画的也太不圆了吧？什么东西？哈？他需要泡三分钟吗？你自己猜的。他需要。你猜啊，这个也是曾经共玩的成名作。
结果我们用左手画的比他的比他用右手画的还要快。另一个太简单，我选一个难画一点好了。哎呦，慢慢挑战自己。不是挑战自己，挑战我们吧？我相信你们可以的。又是一样，是不是？啊？是豆子吗？啊！你们可以的。为什么会有粉红色的东西？你觉得什么会有粉红色的东西呀、啊？香肠。啊？你注意他旁边那个汤匙。欸、聊天是好会猜，聊天是比我们会猜。我们想的太困难了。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欸、什么？我觉得又是一个在像与不像之间。很明显的吧？你又不喜欢月饼？对啊，你喜欢什么？我怎么知道啊？太小，那以后我不买给你吃了。完全是买给我了。我觉得很像，好不好？我觉得有了，有了，有点到味，有点塌的了。我卡抽屉好了，我试试看。不行啊！哇、哦，来了，阿瑞安，安安，安安，好难！欢迎在这个地址下面寄蛋挞给我，干的，很齐整。我怎么画的这么圆呢、啊？几个字？啊，对对对。又是九，是不是？哎、欸，我多按一下，抱歉，字跑出来了。好不会呀、啊！不是，我按第一下的时候，它没有动静，我以为它卡住，我就再按了一下。四个字，因为第一次看过四个字。先猜杨枝甘露，杨枝甘露。不小心，什么东西？我觉得颜色，哎、欸，我觉得我跟你讲，颜色跟杨枝甘露都是蛮接近的。你看这个就是色彩的艺术。哎、欸，我们下一场啊，可不可以先玩一下我们的惯用手？我有点受不了了。好下场。几个字？等一下、啊，等我画完、哦。我觉得这个不用提示。可是他们讲了，所以没有办法。啊、等一下。哦。吓我吓我吓！下我下微信哦，这个很简单。算题，但刚刚念的产品好像错了。
什么东西？结束了。可以吧？很简单吧？变回原本的用手画图了吗？题目可以选难一点，我们用原本的手。好好好，我们去选难一点的题目。哦，欸，玩神奇宝贝你们 OK 吗？不行啊，认识的太少了。我玩过第一代，哎，我刚玩过最新出的那个叫什么？那个创世神呢？创世神可以吗？后面没有卖人设的那个，他后面更新的东西太多了，算了。你说什么？不要。综合好像也可以哦、喔。那就综合哦、喔。都可以。或是物品什么都可以，看你。等一下，让我把广告播完。在工商啊！你敢工商啊？林学院。我丢了，我丢了。我们这次好好先右手，好不好？好。好，开始喽。可以，当右手就很快了，好不好？超快。可以。可以哦，舒服。哎、欸，对，我们右手就不开提示。好啊。哎、欸，完了。嗯。噔噔。突然觉得这个流程好快啊！突然觉得这个流程好轻松。为什么？等一下，我的题目也太鸟了。亲戚的脚，我站你移一下下。嗯嗯。所以这个是什么？这个动作。哦。我要换汽车了。完了，汽车被抓走了。我们要等希特回来再弄。他们叫出希特的名字。希特回来了吗？回来了。东西怎么卡掉？嗯？不是奥巴马吗？这样说的比较好。嗯？哦，哎、欸、嘿嘿嘿。啊？什么？超多东西吧？你是一个称呼。迷春姐。迷春姐。
我觉得我的挺像的啊。我觉得 OK， 我觉得。字打错，字打错，字打错。嗯，什么？培养皿是什么东西？这一个，这一个了。什么东西？老板没煮过饭哦。脱产，我不想要脱产，还要跑路啊！不是骗骗哦，东西。我现在先预习一下，我们等下就继续用这个左手玩哦。我要退出聊天室，太难了吧？嗯？哦，现在往其他方向想，地下室。太难了吧！这什么东西？什么？已经猜到差不多的东西了。哎呀呀呀！有吧，画的很好吧？没有题目。哦哦哦哦！不要画的，你画的太复杂了。他就画两件哦。哎、欸，这一题目很难呢，我觉得我拿一定会，一定会给他崩溃。嘿、hey, ，等我来，等我来，等我来。这个什么中孝福兴店，我怎么点？可惜都回来吗？好笑！等一下哦，我老师应该先把其实踢出聊天室。拜拜拜。
那爸爸们根本不会开车，要系好安全带。换一个片片啦，你爸爸就在旁边闹闹。你要再回机车？看，我在，我关走了。机车是小孩啊！想出门，不是是因为你开车吗？我要笑死！我希特啊，希特啊！我要先帮希特伺服器关了。伺服器？就是伺服器端，就是我怕他们等一下讲到我。我怎么把它静音？我没办法哎。可以吗？英国好像可以，等一下，那我画完。哦，有了。希特应该可以自己解开吧。对啊，他是房主，应该是吧。我被喷掉了，我回来了。房主是我，我刚刚有那个，我等一下，这是什么东西？你没有啊？你刚刚没有关啊？啊，没有，我关了那个实况台，就是 OBS 的麦，我静音。哦。哇，我们家现在有亲戚来，他们一直进来找我，我有点麻烦。对，好，你不能锁门。太快了 ！What？ 你想的太复杂了。你想的太复杂了。房子，房子，房子。等一下，他动作会干嘛？我板板头板呢？哦。Oh. 其实你刚刚错过，我画。我画轮胎那一题，那就那一题，我觉得到时候再怎么去剪精华。好，我们再剪，他刚刚画那个轮胎。我们哎，等一下，我们现在要左手还是右手？左手啊。好。真的吗？对。对啊。宝宝，你快选。好。快点。你要按提示哦。等一下哦。啊？哦。啊？类似的东西。燕安。哦，有了，燕。这是你画火柴三位神奇会师的决斗场。OK， 我这个应该很简单。信很简单啊，好不好？哈哈哈哈哈哈！好难！好难！绿豆糕。出去检查一下。对，等一下。很像吗，宝贝？我觉得挺像的了。可你可以的。其实在那个、被抓。
你是飘在半空中吗？哎，好，他们走了又不帮我关门，他们就一直进来，我去关门。你去关个门吧。本期收回。西特回来了吗？我回来了。哦，不错。李克三安。李克三安。哇，我其实真的是很受不了，我家人就是一直喜欢直接开我房门进来。连敲都不敲，这样啊？对啊。什么皮屑吗？What the fuck？ 什么东西？豆荚吗？哦，我来了。我靠！回去，回不去了。有啦。啊？有回去吗？有。我看我画面卡住。又是绿豆糕，是不是？这是什么？我按错了。鱼板板要没啦！我上面卡住了，在干嘛？啊？你应该蛮常吃到的。我很常吃到。嗯。啊？我哪有常吃到？我超讨厌小黄瓜的。啊，是啊，是啊。那我们下次再腌小黄瓜去你家。可不要啦！下次就在伴手礼过去，也不会坏掉。什么东西？猫咪，我不会猜的。这是什么东西？什么东西？我尽力了。我这个觉得只是很肥的松鼠。啊！浮棉不是浮棉龙了。啊，一个字而已。嗯，一个字。厨师家里发现那么便宜才是逻辑，太多了，太多了。不是奇怪，刚刚他们一直进来是叫我帮他们点那个 Uber Eat， 然后我就因为我在忙，我就把手机给他们，让他们自己点。就他们刚刚还叫我，就是刚刚还拿钱给我，大家叫我下去拿。奇怪，他们人全部都在客厅，为什么叫我下去拿？啊，为什么？而且他们不是会送上来吗？不会，他们不能送上来啊！他们现在有规定不能送进、送到楼上。就我一个，我在房间里面，他们全部在客厅聊天，他们叫我下去拿饭，开什么玩笑？而且我跟你讲，那他们点的餐里面还没有我的份。什么？什么？因为我没有说我要吃啊，他们就没点我的、啊，然后还叫下去拿，开什么玩笑？叫他们自己下去啊！啊，为什么我猜得到？因为我跟老板心有灵犀，我觉得画的蛮像的。啊？啊？哎、欸？嗯感谢威力的跟随，怎么好难哦、啊、我决定要偷懒。什么？你的贯彻了吗？这什么啊？我那个
上面这是什么？等一下，什么东西？那个是手啊！我很困难，好不好？我太难了。好好笑，天哪！大卷，这个超简单，简单到不用提示，大家都知道。那你还是按下去了。嗯，很简单耶。哦。是不是？哈？是不是？哦哟！我亲安，我亲安。哇！嗯，这样子。啊，国青，你昨天弄的迷因，我可以丢在铺浪上面吗？因为我想要整理到那个我的 RP 铺浪。说上面吗？对，我讲错了，我嘴皮啊。那个是反方吗？那个是反方吗？反方开车，这什么东西？啊？哎、欸？好抽象啊！我们喜欢的流程好像喜欢板球，好笑啊！好难哦，好难哦！皮特，你要相信你自己啊！什么东西？什么？我连箭头都画不好。什么？啊！这个好难哦！大家充满了疑惑，真的，大家充满疑惑。这个好难哦、嗯。嗯，是什么东西？这个好难啊！好像就是一个二毛，我是二毛，我觉得要这样画哎、欸，这个好难画哦。啊、它是一个名词，名词。接近了，接近了。啊？不是不是，我说上面的东西接近了。啊？接近了，接近了。哦，好哟，是很近，太难了吧？很难画哎、欸。我要来了。嗯？嗯？嗯？不是飞船吗？是什么？
你画那你现在画的东西是重点吗？不是，他只有脚残了。哦，好难，好累，好难，真的好难。还是美心，好累，我才玩一个小时，怎么这么累？才一个小时？我稍微一下。我去个厕所，好，没关系，你们先玩。啊，这个很难哎、欸！哎呦，按到了。这是什么？拉的也太长了吧！哎、欸，是那个吗？他为什么不让我灌死？是那，是这个吗？是另外一个说法吗？接近了，可以吧？我觉得这次画的还不错了吧？好长！老板们在离中。他是什么？他是厕所跌倒了，是不是？没有，他是关。我刚才要把他本名喊出来，板板，你们为什么不关？关！而且我亲戚来，板板的亲戚也来了，啊、生理上。什么什么？看一下啊！太难了吧？提示提示。这是人吗？是，好难画哦。接近了，接近了。我错过了什么？你错过了。嗯。啊啊！感谢威力的订阅，感谢感谢，感谢订阅。哦，还有意象哦！哎呦，是不是好残暴、哦？不是旁边那个东西，重点不是重点不是旁边那个。类似的东西哦，我没办法了。好，画的很像哎、欸，我觉得这家画的很好。嗯，刚好换我。我来挑战自我。哎呦，你挑战的可能是我们两个的自我。真的。字数字数，哦，怎么老是都是反翻？怎么媒体开头都是画一个反翻？你说这样会不会？嗯？哈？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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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什么？好累哦！你画的什么？太大了，太大了！你嘴没那么长。我靠，左边那题也太难了吧！我要选简单的这个。这个应该……好。嗯哼。字要选一下。等一下，我多开始多画一些东西，反而看不懂了。嗯，我
的左手怎么这么难控制啊？我要疯了！是拐杖吗？对，跟他的字不一样。等一下啊！好像我的左手好难画图。拐杖的拐，为什么不是那个拐、啊？对，我也觉得应该是手字旁的。哎、欸，我手字，我手字跟木字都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这个人好长，是不是被排歪了？我觉得他的字旁是字是选字会有点那个。是什么字啊？你是拐啊？哎、欸，通常来说我们会写手字旁的那个吧。都好难画哦，应该还是以材质为主吧。好、哦，一直安安，安安。对，今天是没空跟你安安安安。等一下，我们今天是非惯用手的，你画我猜。难画、哦。哎呦，他的脸，他的表情，好像有故事哦。晚班。我可以完全能绕的左手，为什么你猜得到？啊！我帮他猜到。我快笑死了。我来挑战自我。哇，怎么天天挑战自我、欸、你他挑战的不是他，是我们两个。大家的头都已经不圆了。好笑，天哪，是什么？他在思考吗？不是吗？他的脚用的太丑了。我的箭头，他的箭头都好有障碍哟！自插自插。雕刻另外一个意思，那个另外一个讲不是意思，但是你要换个字就好了。为什么字打不出来啊？那个是要你要用破音字。太好了，我怎么那么难啊？挑战自我。我感恩。好难哦！我害羞，好强！我好棒啊！哇，你们好会猜！你们好会猜！他是在聊天室有出现过。我好棒！哇，好简单哦！这个我不提示哦，这个超简单。真的假的？我画完一集就可以开出来。好，是不是？三三，我不要挑战自我了。四
个字。过分，超过分！打字吗？我有啊，可是他说已经很接近了。啊？哈？还有别的说法吗？你是不是跟我发生一样的问题？他说已经很接近了，提示中间有这一只。哦哦，提示中间有这一只。你们刚刚拿什么？怎么捞出来？单边眼镜，单眼眼镜，单边眼镜啊，单框眼镜。我觉得这个难，有另外一个更难。什么？吊他！哎、欸，什么？偏偏好强哦！因为我最近很想吃这个。宝宝，我们最近才吃而已。我明明最近没有吃肉卷，你猜什么肉卷？我这随便吃好啊。我要上礼拜吃的吧，不是寿司啊！寿司长这个样子，那么长的东西，到底是什么？我已经没有办法了，我已经没有办法了。到底是什么？你能帮他上个颜色啊？它是什么颜色？这个吗？咖啡啊，咖啡加黄的那个。我确定应该帮他画一杯东西，还是都是什么？是不是我们最近才吃？而且你怎么加酒？加酒油条？这个哦，我要偷懒一下。不是啦，两个字啦。两个字啊。这个男人没电话表的。对啊。他会打电话给你啊。哦，我家人直接跑进来。为什么他们叫个 Uber E 问题这么多，受不了。我觉得你以后可能去外面买个牌子，外面写请敲门。他们不理啊，他们就无视那张牌子。躲起来是最快的方式。可是我手写被骂啊。啊？为什么？你可能需要每个都关球。唉，超凶，超凶。为什么每个开头都反反？你很过分，我就喜欢你这么过分。不是、啊。哇，你画得很好的、欸。很会画画哎，还要承认自己的笑意在那边画。难哦，洪金宝，
个字，好难，好难。哦，我的手好歪哦。你要每个都在玩方数，到底都喜欢玩快速？哦，爸爸好会猜哦。什么东西？我们最近也吃过。停下啦！停下！为什么？字打错，字打错。为什么？等一下，它是哪一个字？青青，不是萝卜糕吗？青山，青山。我刚买很多，刚刚油条同一家店卖的，好累，天哪，好累，真的好累。四句拜拜，要不要换回来？继续吗？好累哦，要不要休息一下？休息一下，或是换回原本的手？哦，换好就好累。我们现在躺在玩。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好累，好累，笑的好累。哦，左手画图真的很累。我觉得是左手画图跟笑得很累。我跟笑死，我跟笑死。有没有什么好玩的题目啊？英雄联盟。我没玩。你想说英雄联盟啊？啊。哇、哦，好累，真的好累，我都要笑死。而且怎么玩了那么多场，居然才过一个半小时，好累，玩的好热，一直吸又狂笑啊！恐怖食物。我现在看到众多分享区，果心又丢了新的那个。新的迷因？什么？还要丢新的迷因？我们去看看。啊！有人进来了，等我一下。其他副班大朋友。好，我开麦了。我真的是很受不了，我真的很后悔跟他们讲，如果我们家可以叫 Panda 付，不是 Panda 付，是 Food Panda 跟 Uber Eats。好，安安，好安。从刚刚到现在，就是已经三四个亲戚冲进来问我说：“哎、欸，饭到了没？饭到了没？我们可不可以下去？”然后会打电话给你，还打电话给我之类的。他们不能请一个人集中负责吗？不是很烦，不管是谁进来，就是、等一下你说要请的就是他，就是我、啊，就我、啊，就是他。哎，好像打游戏哦，你打什么游戏？你要打什么游戏？对吧？我没有装。哎、欸，有没有那种我们可以一起画图的平台，像以前绘茶那一种的？可是绘茶的那种的，都没有笔压，不是很好的。笔压，对，笔压有问题。嗯，
page 还是茶会？茶会是什么？哦，我来找找。不行啊，我们三个玩会场，那只会在一个画面里面只有板板，没有其他东西、啊。我们可以来个绘图接龙之类的、啊，也不是不行。请问这边会被砍的因素是什么？通常都是有人过来乱，然后来用各种语言骂人，或者是讲一些歧视言论，反正就是。通常啦，普通的观众不会被ban。我需要注意的就是会来乱的人，像是我之前玩只狼啊，玩其他游戏会有人用简体字骂人嘛，或者是用英文啊，用各种语言骂人。那那个的话就会请直接ban掉，或者是进来打广告的啦，或者是那种，就是你们可以看下面那个关于玄泰，在下面有一个聊天室规范，就是那几个那三项，如果你有触犯到，就可能被ban。没错，ban。这个呢？哪一个？我丢了。啊，看看，不知道怎么进去啊？啊，有要求。Staff 桌名。不可能，好像先办账号，还要办账号吗、啊？好麻烦哦。不会跟陌生人共用房间，哦、很奇怪，超奇怪的，陌生人共用房间，羞蛋鸡嘞！要怎么办呢、啊？那个你点那个兔子下面有一个，你下面的英文你应该就看得懂吧？哪里有兔子啊？右上角。我的是鲨鱼，我的是仓鼠哎、欸。哦，没关系，就是动物。是什么？陌生 CT 吗？还是哦，第二个啊？嗯。创建账号。哎、欸，应该可以打中文吧？那我换一只动物。哎、欸、啊，他可以自己上传图片啊！我去找一个好笑、好笑的表情包。小蛋姐，我要上一个房了，你看一下能不能进、啊。你丢王子了吗？丢王子。比亚好像另外装，我看一下。啊，那我们就用不要有比亚的啊，画起来比较好笑。什么叫做画起来比较好笑？就没有比亚。妈妈，你有丢吗？我丢啊。嗯？下面。哦，你看到吗？网址不一样。有，进来。那我把画面移到实况画面上。嗯，所以可以进去吗？可以。嗯，等一下，我把画面缩小一点。哪里啊？他没有，他把原本的网址取代掉了，他换了一个新的网址。你要往下滑，他那个为什么是 Amy 啊？是我吗？我进来吗？为什么是 Amy 啊？我发现你是兔子，这样是共同画布吗？应该是吧，应该是共同画布吧。那比亚呢？他没有比亚的，我在寻找比亚。等一下，因为界面全部都是英文，太残忍了。你晚上要吃止痛药睡觉？为什么？怎么了？哎、欸，为什么我有比啊？为什么你有？为什么？希特，你背叛我们？为什么希特你有比啊？耶、yeah! ！还是选的不关你？你说不换头像就不给你？我还有没有比啊？我
有啊，我有啊，他有啊，为什么？好爽啊！哼，为什么没有比呀、啊？怎么没有比呀、啊？编辑，哎、欸，反派，我有笔呀、啊欸！为什么？你要什么？笔的问题吗？你们选的笔？最下面那一支笔，你选最下面那一支笔，最下面就是铅笔下面那一支。不是，我连铅笔在哪都不知道。左边啊，左边不是有工具工那个工具？西侧的画面不就好了吗？这个变方的，没有啊？你看我，啊、你看我实况画面。真的没用啊！飞飞，那呵呵，为什么？现在坏的板板盖哭是不是？我们一个人选一个颜色，我用那个，我用这个颜色。那我用蓝绿色。蓝绿色，你选个蓝色或绿色好不好？不要，我要选。你为什么卡一个中间颜色？真的耶！你在戳我吗？我要踢你，那我要揍你！在干嘛？比亚呢？啊，我回来的。我们现在是一个大乱斗，可怜啊！Where is my 比亚 ？Hello？ 还是你要重开再进来？我是说，你把你画面关掉再进来一次。嗯。我们趁现在画一堆奇怪版本图，我们来画一个很长的版本。那我要画一个很，我要画就是版本。哦，好像回到我们大学的版本的笔记本上面，一直画版本的那种感觉。对，每次就只有我的笔记本被画成那样子。哎、欸，不是米虫的也会，米虫也会，米虫还会自己画。你 OK 吗？你还有笔呀、啊？你爸爸，你冲进来了吗？他进来了，正在看。为什么他说要扩充程式？难不成我要去装扩充程式才能用笔呀吗？为什么我们也没装啊？我也没有用哎、欸。我发现我最近很容易被3C产品讨厌。可怜呢、啊。我找一下。他这个画布，哦呦，它可以移动哎、欸。可是我移动的话，你们会看到我移动吗？你有移动吗？我在移动。我记得他刚他说延迟会很比较小。哦，按图层上面的那个，我们现在一个人一个图层嘛。那个、上面有一个按钮是整个消掉全部图层的东西。哦。而且我们没有办法干扰到你们的图，就我不能点点图层删掉就对了。就是不能一个人随便进来，然后点个大爆炸，然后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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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
嗯，我刚刚是听到嘟嘟的声音。嘟嘟嘟嘟嘟嘟，板进来了吗？我进来啊，但是没关系，你就将就的用吧。好将就，毛。片呢？嗯哼，我在画虎啊，我在画布的最右下角。欸，你看，欸，你应该打就可以看到。欸，它没有办法缩小吗？好像我不知道欸。我这样调透明度的时候，你们有看到？我们看到了，我看到你一直在偷。等一下，我好热。我看一下你右下角在干嘛。哎呦，看到。你在哪？我靠，好啊。很小啊。偷偷画了一个 KSP。抱歉的北极熊，我真的很需要这个酷冷气。你们，欸，你们画在哪？为什么看不到你们？啊？我画右下角。哦，没有，我画在旁边。你再往下拉，太小了吧？你要偷换一个 KSP 吗？对呀、啊，自肥自肥。我们用主题呀、啊，我去祖母大陆那边寻找我的迪亚丁。加可安安，安安，我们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玩？安架，安架吗？一人画一个啊，好像可以哦。怎么样，聊天室的各位要来安架一下吗？想玩安架吗？这个能不能把图片存下来啊？应该可以吧，有会出吧，可能应该可以吧，一般的出都可以。你 file 那边，然后有 export， 然后可以输出三片档。哎呦，哎呦，哎呀，怎么样，爸爸妈妈安家一下吗？可以，可以。好，那我想个开头，等我画完。哦，你还在画是不是？等我画完。哎哇，你干嘛都偷画在右下角啊？让大家看不到。我已经把背景画面把画面移过来了。鸭怎么写？你们呢？好，来安家，来安家。你慢慢想题目。好，开头就我们其中一个人想就可以了。太恶心了，鱼板。好多鱼板，太多了。不是那个鱼板太壮了。不要再画肌肉。大妈附身你。我帮你把你的奶头用起来。
你把它扶起来。太恶心了，又是大汗，满身大汗。大汗跑出来了，好像很帅哦，裸体超人，救命！哎，要不要加阴影？还没开始，还没开始，真的是还没开始，还没开始，开始我就要继续画完了。你先把你自己先把张图存下，你自己给我存，我不要帮你存，因为我不要存。不要在闪那边那个地方闪亮了，哦哟！你星星拿下来，可能那边还是一阵激光。你说像这样吗？不要！刚好照到两旁边两个人。真的超母汤，要说丑东西吗？看起来超变态的，我的天哪！这台真的不会被 ban 吗？我觉得被 ban 的话，先把画面移掉。好了，我们各自把各自的东西还在画，不要再画了吧？他怎么输出？我哎、欸、，file 那一边，嗯，然后有个输出，然后有一个可以输成 PSD， 可以输成 JPG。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哎呀，你在写的。先进了，可以存 PSD 的。可是我刚存 PSD 开不了，试试看吧。
对，他说不支援了，那到底那个是什么？没有，卡里跑开不了，可是你用 PS 还是开得了。哦，所以他就怕的是副档名的问题，就是他本身，嗯，他本身存的副档名问题。因为我现在在试其他的 PSD， 我可不可以？你就先存啊，然后用 PSD 再存成 JPG 就好了。可是我一个大问题啊，我没有 PS 啊，偏偏有啊。嗯，什么？没有，你存 JPG 档，它出来是整张。哦、oh, ，OK，包含其他的。我先丢到那个冷消位，直接把群魔乱舞的东西毁掉，不好吧？好，那我们都全部去掉了。好，板板突然变裸了。不要再加了，给它去掉了。去掉怎么用？那个图层上面有一个像橡皮擦的图案的那个表的那个按钮。橡皮擦。好了，要了。来了，我们来开始安家。我们再见。嗯，爸爸想故事开头，然后不用啊，不用，我们故事开头就从聊天室开始啊。好，聊天室开始吧。那我打个，我拉个线。嗯。然后线后面的第一个，我们选线后面第一个。偏偏在厕所跌倒了，为什么？你们怎么这样？不快耶、欸，哭啊！那这个就偏偏你自己先画好了。好吧，我来。你画在哪？我没有画在这上面吗？你画在中间的。等我一下，我把它擦掉。果汁是不是准备很久了？卑鄙果汁柱，哎，那条线怎么回事？应该是那个延迟，然后那个我诚实的显现，我当天就是这样摔。你是往后摔吗？我是往前摔，之后往后摔。来画一下我们家后面的东西，罐子、水龙头。好像太细致啊，反正就是这样。你旁边写个一，好。那他们家厕所是那个啊，就是有浴室有厕所的那一种。那我帮你画啦，这样可以的吗？那我随意拉线哦。好，你的棒是谁？第二棒，第二棒换你们拿，换你们两个其中一个。为什么呢？我都要把它过一遍，哭啊！太过分了吧！好坏！要换谁？妈妈还是我？换你好了。好，都可以啦，哭啊！阿勋，你是讨厌我？
九很久。哈娜比，什么？你哈娜比说了什么？哈娜，坏呀！哭啊！哭啊！哭啊！阿瑞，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又不要当我的 MOD。我第二个话好大哦。哈娜比超过分，笑死！他不能，可以啦，他画布不能拉小吗？哦，那是我可以。开这个房间的时候就固定大小了。哦，不是，我是说它不能让我们整个画面只有这个。啊，你就按上面的那个放大缩小啊，最上面不是有多？哦，我看到，我看到，我看到。等一下，我想把我这个放大。它能不能缩放？放十。哦，可以，可以，可以。哦，或是你 Ctrl 按住，然后直接用滚轮滑也可以。有感吗？哦、oh, ，有感有感有感，可以可以可以。好，来，好过分，好过分，偏偏就站不起来。我没有站起来过，救命！下一个夜班班，下一个。好搞笑，天啊！坏呀，不坏，好坏呀。你怎么变绿了？哦，因为它是蓝的，小豆，好吧。但是妈妈没有笔要画好久。等一下，我是撞到变形了，是吗？连脸都变了，真的。如果我摔成这样，我应该人不在这里啦。赶快，你是用右手，你是用右手画图，还是我像左手画图？他不要再把空洞，好可怜哦！人家他们说要叫反班吗？笑死！偏偏变成马铃薯了。本来是被问成炸虾，直接变马铃薯。谁放香蕉皮啦？坏啦！反班是你放的，反班是你放的，我知道，情节啦！你那个造型太丑了，丑坏了。
可以像连连看一样。好像没有很多。哦，好了。好，爸爸好坏哦！哎、欸，你们怎么这么坏？爸爸好坏哦！爸爸好坏哦！好笑，等一下，是不是只有我帮他加鼻子？对。说女人，你到底有没有鼻子？他的蝴蝶结的是有啊，他蝴蝶结会一直在变。No， 超过分，但是我拒绝。你把中间打吗？哦，好。下面一位，下面一位。哇塞！现在第五个哦。罗马，大家都在考虑我们怎么进行啊。反正遭殃的是晚上的我。对，明天晚上睡两排。等一下。阿轩最好了，我希望我可以打赢凡凡，不然他就是本人晚上睡阳台。要决斗吗？来决斗，我们用下面真剑对决。救命！没有，我们可以请我等下存完之后，你再开另外一个啊。对。你把他的脚画错长吗？
吧？还是要换一张？换一张，我先存。换一张，换一张。好，那我先。月见，月见。等一下，他做什么？月见，我们是好朋友啊！等一下哦，我还没看到。等一下，等一下。修蛋鸡嘞！等我一下，你先不要水性的人，等我一下。好好好，那你先用。你好了，我再存。我先看一下要打什么。月见，月见最好了，直接赢。月见安安。好，可以了。我们来加点，我们来加点 BGM。哈哈哈哈哈！要播了。我来找一下那个，应该只有有音乐的而已啊。我来试看有啊，不是，我找错了。我之前是我在找，记得我们之前前阵子在找，我下载过啊，我去找一下。等一下哦，宝宝叫我干嘛？你没有卫生纸啊？是哦，等一下，我去救你。他是真的没有证据。什么东西？你都没有卫生纸吗？哈哈哈哈哈！可以吧？够应景。没有，没有，告诉你，现在在场三十三个人知道你刚刚上厕所没卫生纸，那是泄露，不是啊？他有时候在里面，我们家有两间厕所，他有时候在里面上，有时候在外面，谁知道哪他今天在哪边上啊？啊，没有都跟说好，我们这间房子里面只有两间厕所。下一个是软板画嘛？好，我要存哦，等一下。你先存，你先存。好。安安。你也想要两间厕所？因为他们家是那种家庭式、啊，他们还有一个换置第三人室友。换置第三。嘿咪安安。现在新加进来的观众会看到这个奇怪的画面而已。你要跟他们讲一下吗？因为现在好像蛮多人都进来。我们现在在安架，然后一开始是片片在厕所跌倒了，然后片片扶着墙站起来之后又跌倒了，然后片片跑到客厅又跌倒了，而且板板拒绝拉他起来，所以片片就决定跟他决斗。目前进行到这里。我觉得这很日常哎、欸，就是我们真的会这样做。我也觉得你们真的会这样做。我会扶你起来好吗？好了好了，可以删了，可以删了。好，我们把各自的删掉。哦，等一下，你是直接删掉，删掉图层了。好。我好像也是删掉图层。加，反正再加一个回来。加油，加油。板板换你，你要画什么？等一下啊，月见刚刚是说，片片变成超级赛亚人了，赢了，板板变成烤板板。等一下，是你们先不转，这是第几格啦？第六格。我希望有史诗感的感觉，要求很多。
的颜色算了。到底是多想要我跌倒？我刚前面跌倒不够惨吗？我靠，原来是偏偏那个不是火哟。我想一下哦，你要像鸟山明的画风是不是？突然画风不一样，我的画风怎么变这样？我本来叫我开眼呢、啊，我这开的眼睛好像不是我本人呢、啊，我是被附身的，是不是？蝴蝶结，蝴蝶结不见了。好啊，蝴蝶结呢？蝴蝶结已经强化好了。蝴蝶结是我本体。蝴蝶结强化。我重要的细节。好烦，我不要画下半身。刘三明的画风真的好烦。我们要闭口反喷。好，然后我小团妹跑进来跟我借平板画图。希特姐姐。史诗，史诗大作。把这张画完吧。等一下，歪了。什么东西？坏！歪你坏！超坏！坏啊！这个有坏。是梦结局。又是梦结局。优整的，优整的，优整，优整，优整。自己，而且还自己画结局，哭啊！等一下不过好像也好，变成只摔了一次。
么会有很大的风声？因为刚刚板板走过去那个，板板走过去有风是不是？不是，怎么在我旁边？他戴耳麦。好啊。板板刚刚咻呼啸而过。板板是古龙吗？板板是一只钢龙。为什么飘出去？啊，耳朵会有延迟。好了，这样可以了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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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美的结局。那你直接，你直接存，你直接存。感谢，感谢 YD 送给踏雪的订阅，感谢。还有围观群众笑死。换一个故事吧，不要再频频跌倒了。好了，好了，你穿好了，那我删掉了。妈妈，啊，这张没有我的，这张没有我的部分。看了，那下一回就我先啊，因为下一个轮到我。不要不要是我的故事啊！能慢慢回来。先擦掉吗？想能不能改话不改？哦，可以啊，你们要改成长型的吗？长你有开麦吗？我没有开麦，你们要改长型的吗？我觉得没关系，没关系，好吧，对，就维持好了。那 DPI 要调高吗？不用，没关系，不用不用，这样就好了。Cancel，OK，继续。好。什么叫做希特带着片片宝宝在野外决战迷路中？不要高盲点到底是为什么？完了，我觉得等一下一定会有你各种迷路跟我各种跌倒，完蛋了。那这个有你先画哈？对啊，妥妥的。应该是片片板板还是片片宝宝？你知道对？你知道打？你知道打片片板板还是片片宝宝？如果是片片板板的话，那就是他吸着奶嘴。我操！会啦会啦！我开始打魔物的时候，没有看到片片宝宝啦，救命、喔！因为他是宝宝，没办法救希特的麋鹿。本本，你可以扒一下吗？你这，我看起来太不像宝宝了。你看起来像葡萄便便吸奶嘴。我强烈希望我有一件内裤可以穿。你把它包尿布啊！帮我包尿布。一折啊！在说什么？刚出炉的。刚出炉可能不到十分钟吗？那
头巾。究竟大家要误会我到什么程度？我要跳，那不是耳朵巾。我要笑疯！救命啊！我的人生变前锋了吗？我的人生。好，来下一个。下一个换板板，不要再摔了。换我，我把这个，我把我的这个弄小一点，让你至少旁边有地方滑。它应该可以跟那个一样圈起来吧？可以可以可以，这样子好了。坏啦！偏偏怎么这么可怜？一直摔，狂摔！换我哈！哼！哎呀！怎么会多个右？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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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我怎么觉得造型很奇怪？等我一下。等一下，你画的是狮子宝宝，不是变形宝宝吗？狮子宝宝，不要逗我笑。等一下，我的问题吗？怎么又变成我的问题？哭啊！好，笑，超好笑！靠！我觉得我之后的贴图里面也要一个狮子片片宝宝，救命！那两个点点眼睛就很魔性，好可爱，好狮子玩这个的故事量很大哦，真的，好好笑。摔了。
我们没有比牙画出来更好笑，真的。好好笑的。啊，聊天室会挡住，我移一下画面，移过来一点。这是的，我把心脏好魔性啊！哦。我连杰克内裤都不见了，我直接裸体，有啦，有内裤啦，直接趴着看不到。为什么我要在今天一直画一堆怪怪的便便？我要笑，我觉得。我觉得今天的精髓就是，我觉得今天的精髓就是狮子宝宝片片。刚中女神发出来说，你掉的是金色的奶嘴，还是银色的奶嘴，还是这个朴实无华的奶嘴？好多，等一下，我看一下。等一下，我把板板这一格也缩小一点。我画在你那个下面。嗯。啊不行，板板你要自己说，因为我不能，我用不到你的图层。哦，板板你自己把你的那一张图层缩小。我进去。按错东西。这样可以吗？你就是等一下第四格的时候，你让它可以跟第三格水平。等一下，我是应该匿名处理。匿名处理。蛤蟆女神，奶嘴怎么画？你看我们画的那个样子、啊。这个女神好眼熟。你没有开吗？希特油湿哒哒的、啊。还要臭臭的。为什么？为什么你没有臭臭的？哦，你也有。哈哈哈哈哈哈！还有点，还有点
臭臭的，不是无花的奶嘴。你把不是我的那个往左边移掉。等一下，等一下，我要把它画臭臭的。感觉女生为什么不是我那只是臭臭的啦？就到里面了。Oh, OK OK OK。臭臭的。圈圈可以选啊，那你的它怎么放大？那个套索下面那个是缩小放大，然后你哦哦，对，你用完之后你点别的用具，你点 Enter 它会出来的聊天室。所以我们按这个吗？哦，然后放大，变胖了，不行，女生不能变胖。可以了吧？可以可以。我这样按 Enter 会变成聊天室。对啊对啊，所以你按别的工具就可以就可以那个。好的。What the fuck？ 故事量好大哦。真的？为什么反派？反派故事量那么大？你尿布好魔性。五官，我以为你把五官集中在上面。先打码，先打码。
我看一下，我他说。再见，拜拜。再见，拜拜。那下面是什么？看一下啊。再见，拜拜。恶魔板板跟臭味奶嘴。他在施展法力吗？为什么手画的那么奇怪？那个模板板是长什么样子？你可以照字面上的意思画。而且还是板板自己画，这次打马女神的戏份好多、哦，女神真不可爱，好坏哦，板板。我偏偏推倒了，你今天想，我要是想吃，东西都直接不见了。在旁边露出一点点。女神跟吃智宝宝真的超好笑的，藏恶魔版本，百变怪，他是百变怪，他是百变怪，小胆鸡雷。哦，我差点忘了蝴蝶结。
爸爸的动作很像修蛋机的。在这边就好了，画在这边就好，用走的话气都飞走了。放生，那个放生要笑死。等一下，偏偏宝宝好可怜，偏偏宝宝可怜哦。再去安利美特，他求太多了。我看一下他们写什么，要涨翅膀，去买 B 曼。我如果能长出翅膀，那我一开始怎么会在森林里迷路？我觉得板板这张真的很好笑。我哪一个？就是那个。偏偏说他想要板板的那个，好累大，我好想把这张弄成 P， 弄成屌符。哎、欸，他是摁我脚哦。对。我要把这张图截去做成贴那个 DC 的贴图。哎呦，要修开。开坏图软体的发现、啊，我先把我的 clip 关掉。好冷淡、啊。那么我想一下 B 曼有什么表现比较好。哇，两个男性符号不就？我觉得两个男性符号可以啊。
好了，好冷淡哦，希特。我帮你画臭臭的。希特面无表情的飞走了。等我一下、哦。好。你还在用吗？我在弄板板。好。我看到苹果精的板板的笔呀、啊，羞死了。不太清楚哎、欸，什么东西？你说板板的那个贴图？靠，那板板啦！我们后面还有后续还有剧情吗？还是就是结局？应该有吧？啊，应该有吧？那偏偏板板太可怜了吧？怎么这样呢？我先输出。你先输出，先输出。火火的月剑好快，原本就想要打好事，就自己拉线而已。超过分，超过分！他们要对片片宝宝做什么事情？古装女神救我！哭啊！好，你们可以翻到我身上了。好，哭啊，哭啊！这是第几个？第七。我忘了删，等一下。全员失智了。我真的是失智的，救命！而且我的内裤越来越小件了，是怎么一回事？我内裤怎么越来越小件？我要水了！快去吃饭！快去吃饭！鬼畜月见，他们说内裤变小是因为片片长大了。对，我片片突然间就长大了。我是吸了脏脏的水之后自己膨胀，是不是？
这个 好多格，我把它缩小一点。但好急速，角色已经相继退场了。忘记那一批，好可怜哦！等一下，我也太爱哭了吧！我这是宝宝，你真的你是宝宝，本来就是宝宝。我觉得我不用画平面贴图，我只要画我只要画平面宝宝贴图，顺便卖的平面贴图，我要平面宝宝贴，你就失智宝宝贴图。我要笑死了！为什么是出现新角色？为什么出现一只狼？这片宝宝要死了，救命哦！换我了。嗯，对。你还没打完就按到送出了，然后我想说我们换完这一个我就差不多要关啦，差不多要休息一下，因为晚上我可能会继续开，今天晚上的话应该也是继续玩那个 RP。哦，片片宝宝真的好，是失智片片宝宝，救命，好好笑。而且这整个故事跟我一开始迷路在里面根本就没有关系，而且还是你飞走，直接飞走，笑死！没有，没有24小时都在画了。
笑死！等一下，你的内裤好像勒得很紧哦。你是不是讨厌我们吗？你把内裤勒得紧。我觉得你今天回去之后去研究一下那个笔呀、啊。都搬搬吗？我刚刚找到，只是我还没重开聊天室，就算了。哦，没关系，我们下次再来。等一下。嗯。啊，谢谢。哦，小张妹过来把平板还我。哎、欸，等一下。哦。星星。他没有把笔还我。哈哈。你不是说好的狼吗？好魔性哦！我的蝴蝶结啦！哦，你会发现这 size 跟你一样吗？我靠！便便宝宝超大一只。哇塞，大在抢哎！我看一下哦，驯服狼变成狼骑士，送去会场找到了新片，然后会回家一起吃。吃晚餐哦，我也是完美大结局。你是跟麦克一样给他一根骨头，他就开始听你的话。好哎、欸，我发根骨头，我想一下哦。晚餐是烤狼吗？太恐怖了吧！臭味奶嘴，哪来的骨头骗骗自己呢？骗骗这个样子看起来像是有骨头，像是有骨头吗？没有，看一下
那你的想象中是这个样子。他是宝宝，他是宝宝，你有宝宝？你们不要对宝宝这么有意见，宝宝就是白痴啊！你刚才那触角挡出对话框好了。狼，你嘴巴比较长，这已经我已经完全不知道是狼还是柯基。哎，都可以啊，我想一下。你我好像用飞的，一直错。可以了，我吗？在这个世界观的人好像都可以突然长出翅膀飞走。少女漫画，就是应该要戴口罩。我有好讲究。你又穿内裤又戴口罩，好难画的，延迟。我把画面往下移一点，会不会聊天室挡住？你要怪。你再画，我来把它缩小。超级不负责任的那一种，一直把小孩丢下之后，跑出来逼，跑出来逼闷。
的问号。我的表情也太爽了吧！海冰乱了，满足痴汉脸。戴口罩了，超可爱！有没有戴口罩？还不洗澡就去会场了，还是臭的。你这一篇的剧情量很多、哦，你全部都是在讲狮子宝宝故事，哪有什么剧情的呀？我是原来还在讲怎么回家，怎么一回事？有啦，偏偏的尿布还在啦。多养了一只狗回去，狗长得好简单。然后家住在森林里，都要回到一开始，我要回到一开始的地方。狗刮好狼，狮子宝宝寻亲记。又要迷路了。马赛克呢？他怎么还拿着那两个奶嘴、啊？那女神，你没有拿走啊！还顺便打广告，我觉得狮子希特超适合做人贴图的，我要把它加在我的 line， 我要把它加在我的那个 line 贴图的那个 list 上面，防不胜防。原来是一个励志的故事，这明明就是一个狮子的故事。好了，哎呀，你把它图存下来。好，你们俩都用好了哈。
张烈安安，李警官 RPD 很多笑点，我没有遇过，我昨天没有遇到他、欸，我真的没有遇过李警官。领养失智宝宝，原来是领养失智宝宝，哭啊！存好了，存好了，那我先把我的图去掉了。好了，那我们今天下午的有点有点坑的画图台就先到这边啦。为什么一直在闪烁啊？我重新进来一下，等一下。好，我试试看隔壁啊。我先把我的旧的擦掉。没有，还是没有。哇，还是要整个关掉。有可能，或是重开机吧。哭啊！他叫我装东西，等一下。为什么你们就不用哭？你尿，你的尿布越来越像三角巾。尿布形状有点甜，我笑死。好了，那我们今天下午的画图就先到这边，因为也要六点了，那该吃饭的也要去吃饭了，我要稍微休息一下，因为晚上还会继续玩 RP 伺服器。那晚上的话应该也是会开台的，那几点开始不确定，可能也是要到个八点多九点左右吧，我猜。欸，那反正我之后也会慢慢的增加画图台的次数，另外就是我也会跟片片找几天就是固定会一起这样子开。那接下来下个月之后吧，片片他那边也会开，那片片他那边会主要开画图台的部分。对对对，终于要开台啦。没错。好了，那今天感谢大家来跟台，感谢跟随，感谢订阅的人。那如果对 RP 伺服器有兴趣的，晚上我们再见，拜拜，拜拜，拜拜。你的语气都快要变成失智片片宝宝了，你超烦人。对，好的，关了，大家拜拜。